好，大家好，我是大儿。因为我们在网络上面有看到大家对益美小泡芙有热烈讨论，唤起大家对这个复古零食的回忆，所以我们今天就要来赋予他们一个新的生命，蹦出新滋味。耶、yeah! ！我们今天准备了最经典的牛奶口味。那另外，我刚刚去 Seven 买的时候啊，还看到了香草牛奶，还有特浓巧克力。你现在没有买草莓？我刚没有看到草莓。草莓才是最经典，好不好？想到益美小泡芙，就要想到草莓。牛奶吧，牛奶最经典啊。我都吃草莓。那口味消失那么久了？怎么可能？真的、啊，很多口味都不见了，你不知道吗？OK fine， 官网上面可以查到口味有柠檬香浓牛奶、鸡蛋布丁、布丁卡士达、巧克力、香草巧克力、经典巧克力跟超浓巧克力。你背很久啊、哦？对。欸、等一下，你刚刚讲了几次巧克力？四个，而且还有特浓巧克力。特浓巧克力，包装还不一样。只有五个，但我们只有买到这个特浓巧克力啦。如果有网友吃过其他五种口味的巧克力，欢迎来跟我们分享看看。到底差在哪里？很好，哎、欸，它黑的。哎、欸，它蛮黑的，是。你吃吃看。怎么样？等一下，你先不要讲，还蛮浓的。而且它的皮。皮是不是不一样啊？对，就是没有任何浓的巧克力，它皮应该黄色的。黄色的那种。它好吃哦。会让我好奇其他的巧克力是不是？它光皮那个粉就是有可可的味道。真的耶。对啊，然后它里面巧克力你吃够了没？特浓巧克力重了，有重吧？有光皮，我就眼睛一亮，还不错啦。牛奶就很普通啦，可是它这包装有变了，它包装上面有脸，还是好吃。经典就是经典。哎、欸，它有冰淇淋的味道哎、欸。我怎么闻到你手的味道？肉肉的味道。好恶心、喔。嗯？嗯？哎、欸，怎么办？我吃不出来它跟牛奶的味道差在哪里。我也是。如果有吃出不一样，欢迎跟我们分享。那我们现在就要来进入。去吃。新吃法，现在网络上面有流传六种益美小泡芙的新吃法，但是我们只截取其中三种。为什么只选三种？因为它里面有什么用手指挖底部的酱料吃啊，把外壳吃那只酱啊，这是很平常会做的事啊，大家都知道。OK， 试吃第一种烤的，网络上说烤三分钟，烤完三分钟会变成这样，微焦微焦。三分钟可以，还是热的，用刚烤的。吃啦。里面的馅料融化了，我本来以为它已经跟原味差不多，好吃，好吃，真的好吃的，我要吃，真的会回不去哎。嗯，我觉得烤过的比直接吃好吃很多哎。它那个酱有点融到它外层的皮，而且它外层的皮变得很酥棒，重，好好吃哦，烤过的重。还是我们后面就不要试了，不行啊。第二个也是网友分享的冰过的冰冻，冰冻其实蛮常见的，我们家买到泡芙就会丢进冷冻冰箱。真的假的？真的、啊。冰冻是我那六种吃法里面看过唯一想试的耶。你没有吃过？没有、啊。你好 low 哦。所以大家都知道冷冻很好吃这件事吗？结果不知道吗？看起来是啊。OK， 我孤陋寡闻。好了，我要试试看。我觉得你刚吃完烤的就会觉得这没什么。嗯，因为烤的真的太强，酱都集中在中间了。然后口感就是比一般的小泡芙，就是没有动过手脚，没有动过手脚，比没有动过手脚的小泡芙再硬一点。然后里面的酱也是偏硬的，但是香味就跟烤的比起来差很多。第三个，你讲。第三个泡牛奶，我们先用原味的，我在想试试看那个特浓的，感觉应该不错。啊，你说特浓巧克力花牛奶、啊，巧克力牛奶，你先是原味的啦。好，你这不是原味的，你在干嘛？网友看不到是不是？他们这个看不到。帮你们抓包了，这是我的，我要选这个糖水，不想要跟你吃同一个东西，因为一堆人说我们间接接吻，就是谁要跟你间接接吻？你让它泡下去一点、你再喝一口牛奶。一开始就是牛奶的味道，因为它那个皮跟牛奶的味道比起来，牛奶味道比较强烈，皮就变得稍微再软一点，软中带脆，我也不知道怎么形容这个口感，就像是你把油条放在麻辣锅里面泡个三秒钟的感觉，咬一咬之后，它馅的味道才会跑出来，可是因为馅也是牛奶的味道，香味的部分没有特别突出，但是就是甜味会跑出来，会突然变浓一阵子，咬到馅了。反正我对这个东西的结论就是有点搞纲。你形容的很好，这个我觉得有可能会泡特浓巧克力加牛奶。它是有意义的，没错，但是牛奶味就又没有巧克力味那么重，所以吃起来就很像湿掉的这种状态。下一个是泡咖啡，因为咖啡口味它停产了，然后我们就很天真的想说，那我们把它丢到咖啡里面，会不会变咖啡口味的泡芙呢？对啊，这是我刚刚喝剩的美式咖啡，所以它不会，它看起来没有怎么样。怎么可能？我不相信。这比牛奶好吃一百倍。你刚开始会觉得很无意义，但你咬到里面，你就会感觉到意义跑出来。有在送，是哎、好吃，为什么？为什么？益美小泡芙其实我觉得吃多会腻，因为它有点太甜了。然后它加到这个苦的咖啡里面，其实会刚好中和掉那个咖啡的苦味，两个人达到了完美的交融啊！这样吃到的时候那个浓感，再搭配咖啡的香味。下一个，我有点惧怕哎，我们准备了麦当劳的玉米浓汤。网络上都很爱这样甜甜加咸咸嘛，想说大家都爱这样，跟一波流行啊。Hello， 玉米浓汤飘着泡芙。
配玉米。等一下让我们切一个好不好？因为我觉得不要配玉米，都是玉米的味道。其实不会怪，可是有一种各走各的感觉。对，一开始就是玉米浓汤配一点面粉的味道，就是它的皮的味道，然后从画面咬到馅，感觉你分开吃它就好，就喝完玉米浓汤之后想吃甜的东西，吃个一枚小泡芙就好了。对，好像没有必要硬要把它。它没有合起来，至少不会恶心啦、啊。是不会不搭啦，但就是也没有搭的必要。嗯，对，不用这么做。你觉得最好吃的是什么？就是烤的、啊。我觉得咖啡太意想不到了，虽然烤的也比我想象中的好很多，任何东西烤过都会变好吃啊，吐司烤过也变好吃，可是。谁会想要到一枚小泡芙丢在咖啡里？对，很搭，真的很搭，大家一定要试试看牛奶口味的泡芙配咖啡。我只是放在美式咖啡里面、哦、如果你们想要很咖啡的话，你们可以试试看 espresso， 再告诉我们结果是什么。超喜欢控制网友教他们做事情。我在 Seven 买这种用纸盒装的，它是28块，这种20，分量比较少。纸盒装的是57克，这一包是39，一枚买是24，一枚就是没有这个盒子，它直接是外面那个包装。所以多了这个盒子到底什么意思？吃完之后可以用这个盒子自己就是折一个什么置物盒之类的。对，就是小资女孩多了一个纸盒包装，换一下就多4块钱。最便宜的买法是什么？网络上面有说，就是透过网购，它的这种57克的盒子，然后还有12包，它是这样定一箱195块，所以平均一盒16.25，差很多哎、欸，比这包还要便宜。这种的话差了10块钱。那我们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喽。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的话，记得按订阅、分享还有按赞哦。没错，谢谢你们观看，拜拜。拜拜。